黎志田是金江有名的富商，同时在他的手里也掌握着很多人的命。论起金钱，只要黎志田敢说第二，就没人敢说第一。可这种看似让人羡慕的人生，却是充满讽刺的。有没有想过，人活着到底是图什么？在满足了金钱的欲望之后，似乎只有好好珍惜生命，才能把这些好不容易挣到的钱给花掉。可黎志田呢，似乎是没有享福的命。跟很多人一样，黎志田年轻的时候也是很不容易的，不过在他的字典里就没有输这个字，别人把他当狗。在自己能力不足的时候，黎志田可以低下头颅，任凭他人践踏，可总有一天他会把这些都还回来的。事实证明，黎志田做到了，可随之而来的代价却是再也没了一个安生的睡眠。仔细看电影的观众都会知道，黎志田身为金江的首富，竟然每天睡在酒店里。当然，有钱人住酒店不是什么问题，更何况黎志田住的还是自家开的酒店。可他为何不敢住在独栋别墅里，或者买一间可以匹配上自己地位的豪宅呢？不是黎志田不想，而是不能，因为身边有太多想要杀他的人了。连郑刚都知道黎志田想要活下去到底有多么不容易，所以每天睡觉之前，黎志田更像是在跟恶魔打仗。即便酒店的整个楼层都是自己的又如何？手里的那一沓厚厚的房卡早已经打脸了他的镀金人生。与其说是富豪，倒不如说是从恶魔嘴里抢食吃。因为黎志田如果足够强大的话，是不会让别人找到算计自己的把柄。每天拿着一堆的房卡，看似肆意的在选择每一个房间，可现实却是黎志田为了躲避杀手的暗算，不得不这样做。因为只有这堆卡才能迷惑敌人的双眼，起码让别人知道自己不在特定的某个房间里，如此一来也能多一分活下去的机会。可这样的活法，黎志田当真不累吗？活了大半辈子，拥有了别人梦想不到的财富，也有了寻常人得不到的潇洒日子，可对于一个每天活在刀口下的人来说，他是感受不到幸福的。因为黎志田这种人只能无时无刻的斗下去，他心眼不多的话，可能在下一秒就死在别人的手中了。别忘了，连家里的厨师都是他用金钱打下来的奴隶。人都是有尊严的，黎志田的嚣张伤了很多人的自尊，同时也威胁到了很多人的利益。可他必须要猖狂下去，就像是永远脱不下来的狼皮。只有让别人害怕了，才能退避三舍。殊不知抛开这层凶狠面具的伪装，黎志田不过是个想要活下去的可怜虫罢了。毕竟那么多的财产他还没享受呢，可不能轻易就死掉了。当然，黎志田还有想保护的人，女儿是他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软肋。即便不为自己，黎志田也要为了女儿努力活下去。那他厚厚的房卡就是他的护身符。只可惜恶人作孽多了，即便是有金钱的庇佑，也会遭到惩罚的。